墨梅，王冕。五家洗砚池头树，个个花开淡墨痕。不要人夸好颜色，只留清气满乾坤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长在我家洗砚池边的梅花树，花儿朵朵都染上淡淡的墨痕，不需要别人夸奖它颜色美好，只求得让清香之气充满乾坤。再读一遍，墨梅。五家洗砚池头树，个个花开淡墨痕。不要人夸好颜色，只留清气满乾坤。